大家好，我是周瑞。粉丝叫你仙子，你是？反正内心是拒绝的，因为感觉做一个大老爷们儿仙子。 怎么像夸女孩子的称呼？所以，但是还是很开心了，因为感觉跟仙气沾边儿就很棒。那你是喜欢粉丝叫你周美瑞、周芷若还是瑞哥？如果一定要选一个最喜欢的，肯定是瑞哥。叫我瑞哥的时候，我很开心，真的非常开心。叫我瑞哥吧，大家。觉得自己参加练习生最大的优势？年纪大呀，在一百个孩子里面，有的人都可以叫我们叔叔，所以最大的优势应该算是年纪大吧。在偶像列车里和谁相处的最好？ 嗯，就是我们坤坤啊，然后浩浩，还有子墨，宿舍的关系特别好。再就是我们的范丞丞，还有 Justin，还有我们杨祖义，就是四家关系特别好。你在上台表演的时候，突然练习生就得你太美了，想吃你，怎么办？ 所以我就选择了私一下不化妆、啊，因为他们太危险了。特别点名批评一下老韩、勤奋、磊子这三个人太恐怖了，真的。这三个人就自从化了小半妆和后面瘦了之后，他们三个人看我的眼神有点不对劲了。经常勤奋啊和老韩就找着各种借口对我搂搂抱抱的。那你接下来有没打算当演员？最想演什么角色、嗯？想演那种一米九几的大将军，然后很魁梧，很有霸气。嗯。 挣钱嘛，年纪大了需要生活，大家也懂的。对了，我的那个邮箱是 b u z e n e s at joe at 幺六三 dot com，然后希望更多的金主爸爸能够找到我，让我多多的养活自己，然后多的钱能够好好的做音乐。嗯。